大地大，我最大，我命由我不由天，人定胜天，我自己的命运由我自己来掌握，我偏要逆天改命。是你个鸟命，命由我不由天，是魔是仙，我自己说了才算。我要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，我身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这可不是定的，耶稣也留不住他。我说的，在这个世界上，没有谁能够审判我。去你妈的老天爷！或者是想打死两位，或者被两位打死。我，你慢慢陪你玩。连我都不认识，居然还想在路人间混出来。我要说话算话，说过让他全家死就全家死。我敢打赌，你的枪里没有子弹。不要用枪指着我的头，有种开枪打我。什么他娘的精锐，老子打的就是精锐。混有错叫阵，必打要立阵。我乃是零陵上将军邢道荣。不配跟我说话，能够和贫僧打成平手的世上没有几人。我要打十个。天下无功无坚为快，还没用力你就打去了。我不是让你们走，我是让你们滚。你是不是不把我分雷手文带来放在眼里？你连死在我手里的资格都没有。我乔峰要走，你们谁能抵挡？哎，不是啊，不要误会，我不是针对你，我是说在座的各位都是人。跟我刘华强，你有这个实力吗？压死你嘞！我问你，这瓜好熟吗？今天你请我来是给我面子，我能来是给足你面子。难办啊，枪别办了、啊！给你机会你不中用啊！东厂破不了的案由我西厂来破，东厂不敢杀的人我杀，东厂不敢管的事我管，先斩后奏，皇权特权。这。就是西厂，够不够清楚？事儿有钱真系大晒，到了董总，是龙尾还是不是锅？年轻人不要太气盛，我气盛就是年轻人吗？还有谁？你们给我等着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